这么多你都吃得下呀、啊？见笑了，见笑了。So crazy，能吃是福。你怎么吃这么少啊？过两天要相亲，紧急减肥。刘总。 多吃点啊，谢谢啊。嗯，谢谢。王总，您刚接到通知，乐斯福的张总临时改了行程，明天就到。但是我们之前明天就到。 对，但是我们之前的接待、哎，我、哎哎、不慌不慌不慌不交给我，交给我，给你，你来。方、啊、总，这次做的不错，没什么问题。好，那我们就往下推进了。好。小渊渊，不进来，敲门。啊，恩 <laughs> 恩、嗯、也在。嗯、什么事儿？哎呀，这明天一早呢，张总要来，我接待不了。我刚和冯收月联系好，明儿一早我就飞过去。 接待不了啊，这么重要的事情不提前通知，您部门没有能顶上的吗？这么大的事儿也没谁能顶了，但是你给我一两年时间，我一定能给公司培养出一个像我这么优秀的人才来。我再给你一两年时间，公司让你折腾倒闭了。你这说哪跟哪？我先回去收拾行李了，你们聊，你们聊，走了。我们再见。没个正经。机会不是天上掉的，是自己抢的。 展现我实力的机会来了，小罗总，这事儿我行呀！不管他提任何要求，我都能安排的妥妥当当的。对了，这个张总跟咱们公司是有什么业务往来吗？我先去提前做一下功课。张总是乐斯福大零售集团的总经理，他们要在全国推广社区无人便利店，这可是关乎到公司未来的发展，我们要跟他达成独家合作。你确定你 OK？ 那能行啊！哪怕他下一秒来，我都能给他安排上，而且安排的明明白白的。嗯，张总这个人思维很跳跃，想一出是一出。明天十一点，机场，好好招待他。好的，谢谢楼总，祝您有一个好心情。也许你还真是一个最佳人选、啊。 嗯。喂，你好，我要预订一个大包厢。嗯，预计十二点到。对，要安静一点，方便谈事情。嗯，谢谢啊。 什么啦？啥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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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这牡丹公司的食堂就不是食堂，简直就是天堂。以后呢，有我一顿饭，就一定有你们的。哎，什么？大虾。虾。啊。排骨。啊、我拿筷子啊！啊，快快快去快去快去！还有这个小炒肉，哎，这伙食也太好了吧？来，你也吃点，你也吃点。啊，我吃过了。啊，你吃过了、啊。

挺好的哦，明天我还要招待一个大客户，我先走了啊！下次再给你们带好吃的、啊嗯。你先忙去，嗯、辛苦了，辛苦了，拜拜。常来玩，啊，这么急啊？哎呀，这一天累死我了。嗯来会儿来，来，我拍过去，去去去。嗯，本来想着吧，让他们跟着我。 有钱赚有饭吃，没想象现在，钱没赚着，饭都快吃不上。老柯，你不用想那么多，大家一开始来的时候也不是冲着钱。是呀、啊，这肉不也吃上了吗？又香又辣了，多,多亏来了。